胡军父亲胡宝善于中秋节离世，享年84岁。9月19日是胡军父亲的头七。胡军通过微博上传父亲生前的经典歌曲和舞台照片悼念父亲，写道：今天是父亲的头七，燃上一根香向您告别，您已经脱离了肉身的这个枷锁，您的灵魂已经飞升上天，您千万不要因为我们对您的思念而耽误了自己的行程，爸，您一路走好，永远爱您。上传的小视频，胡军选用父亲生前的《我爱这蓝色的海洋》为音乐背景，满是对父亲的尊重和思念。微博曝光后，勾起众网友的回应，纷纷留言称他的作品还回荡在我们耳边，希望老人家一路走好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